使命召唤又出来新皮肤了，有着眼花缭乱的特效与音效，取景着比我还可爱的在座的各位老婆。但是这款皮肤的手感不如这个基奥特工，想必这个皮肤在座的各位都买了吧？我的这个皮肤是官方送的体验卡，我用这套皮肤打排位是真的嘎嘎收分，非常的难用，手感体验是非常的差劲儿，特别是这个拉栓，每次到关键的时候它总是开不了枪，就很难受。玩这个208的玩家也是非常的多，这一次使命召唤出来这个新皮肤，我当然是不推荐各位去买的，反正我不会买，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我没钱，我穷的都快捡破烂收易拉罐了，所以你们不要因为这个眼花缭乱的特效与音效就劝我买这款皮肤。我是万万都没有想到，使命召唤这款游戏竟然是个心理战游戏，这不是这个敌人把我打残了吗？那么正常逻辑的话，他肯定会进来，但是他没有，我和我的队友就在这架着他没敢来。那么这时的我就已经发现他可能从中路那个地方绕了，然后这边狙击发现敌情，狙击开枪直接带走，没想到使命召唤这个小汽车还能传人。